买多少？一小颗。那找着那上面那个拍了吗？啊，一本，弄一半。录像的开了吗？开。这边看了吗？这边都是看，能听。拿小时听着。我这是整一得了，你整一也就10块。保留的小白菜没多少，看着挺大一个。啊，看着那么一叶子啊，它不厚，它保留的。散开的。这种小叶白菜看着大的，其实不沉。正好2斤。来点糖。啊，开始啊！就稍微咸点吧，够吧？来点。这3个。啊，这3个。对。少来点。我给你拿大。是蕨菜吗？蕨菜。OK， 够了。35块6，35。这个你称完了吗？9块钱，钱都给完了。给完了。来点芥粉。好，再来点芥粉。韭菜不要了。你2个钱的都是4够了。那3块。正好20。好，那走啊。来这个。少弄点，这样更香。对，从这儿价格到那边都一样。这块够不够？能一块的吗？好。这个那啥，这个啊，不是这个便宜。咸菜了啊，东北酱缸咸菜了啊。酱油不高。萝卜酸甜的。好。这个是酸甜的，这个是酱的。别拿花去，别弄走了。够了吧？够了，16块钱。16块钱。哎，16。我妈没来，打麻将去了。辣椒。一样都一样的。2根。猪肉叶现在没有，2根够吗？放一宿就酸吧。好吃。够了。21给20。OK。浪花萝卜11块钱了，浪花萝卜，1斤萝卜。OK。别人烧的，愿意吃下我就买点。11是吧？11。微信收看11元。郭大娘酱缸泡菜欢迎您下次光临。啊，13块5，13。咸菜了啊，东北酱缸咸菜了啊。好嘞。